穿着白色短袖衬衫的女子对着镜头晃来晃去，吐舌头，甚至扭腰摆臀。不过仔细看，后面却拍到不少小朋友，有的甚至清楚拍到正脸。原来这里是在幼儿园，而镜头这名女子其实是教保员。这名老师的抖音账号有23000名粉丝，穿着打扮性感，对着镜头扭动身体，但却从3月开始利用上课时间拍影片，让网友抖内。更夸张的是，甚至让小朋友跟着入镜，日前才被家长发现，让他们无法接受。我们小朋友的幼教权、受教权应该有受到侵害，而且他还把我们小朋友的面容都已经曝光了，对我们来说是一个非常极大的一个震撼。也凸显到小学校的管理上是真的很松散，这是还蛮严重的事情。事情就发生在新竹一间收费昂贵的幼儿园，这名教保员资历有8到9年。园方表示，他平常表现都很好，对待小朋友也都很用心、很有耐心，没想到竟然会发生这种事。那我们收到这段影片的时候，除了惊吓，就是觉得哇，这很没有办法接受，也无法去想象这是我们学校老师做出来的事情。校方真的对学生及学生家长深感抱歉，我们一定会加强校内管理。园方也强调已经立刻解聘这名老师，而教育局也介入处理，依法开罚。依幼儿教育及教育法规定，揭露幼儿资料者，采处3万以上15万元以下罚款。本该好好教课照顾小朋友的时间，却拿来拍抖音影片斜杠，还让孩童隐私权受到侵害，让家长超火大。 TVBS 新闻陈世明、陈家彤新竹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